欢迎收看每日以马内利，上帝与你同在。我们主耶稣基督已经恢复了完整的富足，所以当一个人借着基督，他才能够恢复上帝里面的富足了。那什么是真正完整的富足呢？不是一种成功的思想，或是物质和金钱的富足，乃是心灵的富足。心灵的富足是从哪里恢复呢？让我们先来看在哥林多前书四章八节，这里说，你们已经饱足了，已经丰富了，不用我们自己就做王了，我愿意你们果真做王，叫我们也得与你们一同做王。这里是保罗告诉哥林多教会，他们在基督里已经是丰富，已经是做王，但是他们看的是人的成功，人的享乐，人的表现，人有多高的职分为富足。他们虽然看起来是富足，但其实他们的心灵却是贫穷的。我们再来看腓立比书四章十一节，我并不是因缺乏说这话，我无论在什么境况都可以知足，这是我已经学会了。这是保罗的告白了。保罗的富足不是过着舒服的生活，也不是没有患难就是富足，他能在任何境况可以富足，乃是学会一个秘诀，就是在主耶稣基督里了。因唯有从主耶稣基督为我们代受缺乏的咒诅，使我们在他里面已经富足了。主耶稣不但给我们永生，乃是我已经富足了。所以一个人信了耶稣基督，成为上帝的儿女，就已经出咒诅，也就是等于出缺乏了。我们在哪里能够享受呢？就在我们的心灵里才能享受。若没有享受，我们的心态，我们的眼光还是在贫穷里面，所以圣灵的能力无法用到，也就是等于不能用到福音的能力。因为除了福音，还是再加上人的要求、人的水准、人的能力了。唯独心里有了基督，就是最富足的人。如果上帝今天只给你1000块，或你现在的条件不如世界的人，但是因有了基督，知道他已经为你代受缺乏的咒诅了，这个成为叫我们已经富足了。那第二，因耶稣基督凡事听从父，他的美意是过于我们的缺乏。耶稣是先寻找上帝的美意，过于他任何的情况。人往往的眼光总是先看自己有没有，所以我们若是遇到任何的问题，无论是口袋的钱被溜走，人给你麻烦，倒霉的事发生，孩子考试不理想，或是心灵有些征战等等，我们是先寻找上帝的美意，过于自己的情况，那上帝自己会证明他的信实。虽然我们每个人的经历、信心都不一样，但起码我们确认上帝绝对有美意，不要自己马上下定论，乃求主赐给我们信心，相信而寻求他的美意，我们才会走信心的道路了。那既然耶稣基督是完整的富足，但是他却为你和我成为贫穷，使我们能生出满足和能施舍的灵。主耶稣是创造宇宙万有的上帝，一切都属于他，但是他来到地上的时候，却是用最卑贱的样子来到世上，连他的朋友也都是渔夫、税吏、妓女。虽然如此，这是主耶稣给我们最好的榜样，他的贫穷带来真正的富足了。一个真正富足的人是有施舍的灵，愿意成为微小。如果看自己只有这么一点点，是不能施舍的。比如你看自己不太会说话，或是软弱无能，而认为自己没有条件祝福牧养人，这反而阻挡自己的生命来传福音。主耶稣看起来是贫穷，他在地上也没有什么特别伟大的职位，他只是个木匠，但是他的心灵因为有了上帝而满足，
所以他能够施舍自己，本来是个王，却成为一个能医治培养门徒的老师。各位，今天你若觉得自己不够的地方，仰望主耶稣的榜样成为我们心里极大的能力的时候，我们认为不能做到的却能做到，不能拿出来的却能够拿出来，这就是圣灵的能力了。所以主耶稣为你我成为贫穷，叫我们得完整的满足和施舍的灵，为了就是得着上帝的子民，也就是荣神一人建国的目的了。那最后，因耶稣基督按时的供应，我们绝对能够放心。主耶稣是完全体恤我们的主，因他也活在地上过，所以他会按时的供应我们。比如我们的问题没有离开，挣扎没有离开，信心不够，或是管教来了，苦难来了，主会按时的供应。什么供应呢？不是得外在的供应为中心，乃是心灵需要的答案成为你的灵力，这就是最大的供应了。所以主说，不要为明天忧虑，因明天自有明天的忧虑，一天的难处一天当就够了，所以你们大可以放心。各位弟兄姐妹，盼望我们能够得到富足的秘诀。这个富足不是外在的成功，乃是在基督里得着他的代死、他的美意、他的榜样和他按时的供应，使我们在什么境况里都可以富足。